注意，测验马上来了。你觉得这两个球是交叉通过，还是彼此弹开？再看一次。好，有答案了吗？现在来听听其他人的看法。我让他们看过同样的影片，只有一点小小的变化。请你们各自戴上一副耳机。有时候眼见为实，你觉得耳听也能为实吗？请密切注意好吗？告诉我你看到什么？两颗球交叉通过。你又看到什么？他们撞上弹开了。很奇怪，对吧？我没看到弹开，我看到交叉。他们看到的景象为何不同？来看看别人的想法。我觉得他们弹开了。他们穿过彼此。我发誓看到他们弹开了。他们全都看到同样的影片，为何会有完全不同的解读？究竟是怎么回事？很明显，我比较聪明。这些人似乎完全没有共识。有人说球交叉通过，其他人坚持球彼此弹开。你觉得是怎么一回事？现在你们都各有看法，都看到特定的景象，看看能否让你们改变。现在交换耳机，同样的动画，我们开始吧。你看到什么了？他们的确彼此弹开了。他为何突然改变心意？看看他这次看到的、听到的景象。加上音效，是否也改变了你的心意？如果是这样，你并不孤单。这次我看到完全相反的景象。为什么？我猜可能是音效。原来戴黑色耳机的人听到了你一开始所听到的，没声音。戴白色耳机的人则是听到你刚才听到的。很疯狂吧？真不敢相信。声音实际上改变了你看到的动作。要真正了解声音如何影响大脑对运动的感知，再看一次有声音、没声音。